主料五花肉650克，栗子两个，辅料老抽四大匙，料酒120毫升，姜片五到六片，开水 1.5 杯，盐一小匙，用餐人数一到两人。五花肉洗净切小块，栗子洗净每个切成四大块，去核，烧热锅，将姜片放入略炒几下，把切好的肉块放下去翻炒，要翻炒的快些，因为没有加油，所以不注意翻炒很容易粘锅。待肉块全部变色，五花肉出香味，便可关火全部倒入炖锅，将料酒、老抽和开水加入，中火烧开，转小火炖煮10分钟左右，将栗块加入，炖至次15分钟或者以上，视喜好的软烂程度，加盐烧炖一小会即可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订阅本频道。